我又幻想自己成为了大魏皇帝，四海称臣，统一了三国。我亲自抓住了张绣，让他跪在地上，并把脚踩在他的肩膀上，把刀架在了他的脖子上，接着回头朝典韦望去。禀将军来看啊，我把他抓住了，比比看谁杀敌更多。今天给大家唠唠换曹王啊，这个海外服的换系列终于吹到了魏国篇。那魏国有哪个武将值得幻想一下呢？我首先想到的就是曹昂。我搁贴吧经常看到有个观点说，要不是曹昂死得早，如果他继位的话，那后面就没司马家什么事儿了。那这种观点啊，肯定是扯淡的。我的评价是，不如幻想让曹睿多活几年，曹睿就已经挺拿捏司马家的了，你还搁着曹昂呢，没有必要曹昂。不过该幻想还是要幻想一下的，曹昂不死，确实很有可能做曹操的接班人。曹丕基本没戏唱，曹昂正你大儿子，那曹操肯定是以立长为先呀。这原话直接就让曹昂当皇帝了。中年曹昂啊，蓝龙环绕吗？拿个也不知道啥剑，整得跟神兵小将似的。就这个脸，有一说一，确实像孙策呀。那鼻梁上的横道，那跟孙策一模一样。这你也别给我装，这用的就是孙策的脸吧？不过换曹昂的技能确实很有特色，很华丽，跟之前蜀篇换诸葛一样。换诸葛有普通以及换形态两道技能组，那换曹昂也有，甚至说换曹昂的技能组设计的比换诸葛还更极端一点。换诸葛还是在突出丞相的个人能力，那换曹昂直接就是不死之身了。他3学5技能，一技能赤灰，其他角色的回合开始时，你可废除一个装备栏，并选择一项：一、弃置其区内的一张牌；二、将牌堆中一张与此次废除的装备栏相同类型的装备牌置入其装备区。若如此做，你失去1点体力，然后摸 X 张牌（括号 X 为你已损失的体力，且至多为2）。这个技能只能说初见端倪，强行废自己装备栏，然后给队友拿装备也可以拆敌人的牌，当然你也可以帮忙拆队友的兵勒嘛，弃置其区内的一张牌嘛，那这也是一种解围。接着自己掉血摸牌，这是在契合曹昂在宛城之战为救曹操把马让给曹操的典故，向死而生了呀。这设计的还是很有画面感的。我就卖血废装备栏，就给你莽了。但是我曹昂莽归莽，血性归血性，换曹昂是有兜底的。我还有4个技能：2技能复吸赤痕技，当你进入濒死状态时，或你的装备栏均被废除后，你可以选择并依次执行至多2项，然后入换。这一共4个选项给你的选择非常多。一是在当前回合结束拿一个额外回合；2是在你入换时保留1技能赤灰，对，保留我的赤灰吧。3是将手牌摸至体力上限。4是若你的装备栏全部废除，则你恢复所有装备栏。很丰富的选择各个收益都不算低。1选项额外回合肯定要拿，2选项入换保留1技能，和3选项摸牌就看具体情况吧。4选项你要选的话，那就要配合2选项一块选，不然的话你恢复装备栏也没太大用。其实就拿额外回合就是最强的。入换是换系列特有的一个机制就是变身，入换完你直接回满血，失去表形态的2个技能，获得里形态的技能。曹昂变身完就不是正常人了。第一个技能黄竹，这个技能读起来很绕头疼小作文。它分为2段效果，第一段是根据你已废除的装备栏副类别拿装备，比如说你把床具栏废除了，那你就可以拿个防具；武器栏废除了，那你就可以拿个武器。若排队里面没有对应副类别的装备，比如说排队里面没防具了，那你就直接随机获得1张装备。接着呢，把你获得装备的排名给记录一下，是什么就记录什么，然后牛逼了，你出牌阶段可以直接视为装备你已记录的排名。比如说你之前记录的骨钉刀，那你就可以视为装备骨钉刀，可以玩这个装备的效果也就是说你拥有了这个装备的灵体。这个不难理解早期卧龙诸葛亮的8阵它也是视为拥有就是一个拆不掉的装备判在你人身上了。你别说，这个机制还真不常见，这几年新武将还真没多少玩这个机制的。然后你每次出牌呢还可以变更你视为装备的排名，你记住排名多，玩的武器就更多，还能变着花样玩。但是呢，它明确规定了每种副类别就只能视为装备1个，就你不能说同时视为装备2个防具，什么白银配藤甲、丈八配连弩，那这是不行的。接下来看黎渊，
前面这个技能啊，它不是也能获得一些实体的装备吗？这装备因为你没有装备栏，你装不上去，那给你干嘛呢？你可以用这些牌多出杀多摸牌，这是一个提强度的技能啊，没啥说的。到这儿还没完啊，换曹王还有一个技能。锁定技，当你进入濒死状态时，你减 X 点体力上限 ，X 为你上次发动复习选项的次数，选择此次退换时保留黄珠或梨渊，然后退换。又开始保留技能了，不过这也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啊，曹王退换他也能会满血，退换满血就意味着换曹王如果又进濒死了，他还是能接着再入换的。二技能入换技复习，它本身是个持恒技啊，对，只要曹王体力上限够，他就能一直复活。虽然说他就3点上限嘛，每次退换都减，也复活不了几次，但他确实有这个说法，它是根据你之前入换技选的加成选项的数量来减上限的。那你每次就选一个选项，里外里你这样复活2次才消耗1点体力上限，这有几条命来着我也算不清了，能有个6条命吧。总体来看，换曹王的设计是很大胆的，说实话很像咱们民间自己 YY 的娱乐设计，也是想到哪设计到哪。但是它这个设计很有趣，机制也很新颖。三国杀发展到现在这个阶段，其实就应该多整一些这样的娱乐设计。欲成王业，蜡炬成灰终无悔，但为大魏社稷，又何故此身？赤心所念，只愿天下清明，为世初兴，长夜终尽，退林生意，幡然腾空。